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教大家做一款做法既简单又非常好吃的豆沙一口酥。表皮层层起酥，再搭配上香甜的豆沙馅儿，真的是太好吃了。先来和个水油皮面，碗中加入150克普通面粉，20克白砂糖，65克清水，先用筷子搅成棉絮状，再加入45克玉米油，给它揉成一个光滑的面团儿。盖上保鲜膜松弛半小时，接下来再和油酥面。碗中加入100克低筋面粉，35克玉米油，给它和成油酥面团，也盖上保鲜膜松弛半小时。把松弛好的水油皮面擀成薄片，放上油酥面团，像包包子的手法给它包裹起来，收口处收严紧实，用擀面杖给它擀成长方形面片，两个边往中间对折，给它折4折，再用擀面杖继续给它擀成长方形面片。同样的手法，两个边往中间对折，还是折4折，继续用擀面杖给它擀成长方形面片。用刮刀从中间给它切开，取其中一条给它包上适量的豆沙，收口处捏紧实，翻过来给它整理一下，用切菜刀给它上下推拉的方式给它切成大小均匀的小剂子，全部做好依次摆入烤盘，上面刷上一层蛋黄液，再撒上点黑芝麻点缀一下，送入提前预热好的烤箱中下层，上下火180度烤30分钟。这样做法既简单又非常好吃的豆沙一口酥就做好了。喜欢学会的小伙伴赶紧动手制作吧，美食每天更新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